董女士和陈先生啊，并不是说老师指出各位分别的问题我们就有多么差，但是我希望两个人都回归本来应该有的一个自我正确的评估状态。这也就是我们很多老师也说了，其实两位都有一些自卑的地方，因为有自卑的地方，所以面临着外界的评价刚好戳中这个点的时候，我们就会容易有攻击性的行为、语言或者说一些动作。当问题发生的时候，都在自保，都在想办法找对方的责任和问题，没有一个人真正的再去解决矛盾，很少反省，很少交互爱和感受。这当中有很多个细节啊，很多次他都没有钱，我不知道啊。然后那边也是啊，我不知道啊。其实有很多女方的情况，男方也根本不知道。所以你看，两个都成负值的，心态是成负值的，负面情绪很重的人，都渴望着对方是阳光，能温暖我，我一地潮湿，一地鸡毛，所以到一起就有了今天这个局面。其实陈先生也有很多被忽视的地方，董女士也是，我绝不相信那个洗澡的刷子你是不知道拿来干嘛干嘛的，甚至我都不相信你真的刷了马桶，那不就是抓住了对方的软肋，我就想激怒你。他用了那么久，家里那么大一个东西能不知道吗？但是为什么本应该是相爱的人，应该去呵护对方软肋的人，我们反而拿这个软肋去说事，去戳你呢，激怒你呢？这不就成了一个敌对的关系吗？当他的小自尊经常被践踏的时候，那他再怂他也肯定像一个雄狮一样要怒吼啊。所以就是我开头说的，你们两个都没有去解决问题。我给你们一个假设，假设我们已经离婚了，能不能同样在一个屋檐下真正的为了孩子去平和的去相处，在这个过程当中可能真的有可能会重新发现自己身上的问题和对方身上的优点，至于以后能不能破镜重圆，我们顺其自然。第二种情况就是重归于好，我说出来有点残忍，重归于好得你们有好过呀。从你们的经历当中，我都没有听到过曾经爱的波澜啊，彼此的深情啊，照顾啊，说实话我很遗憾没有听到。要么就是指责对方的说谎夸张，要么就是对对方的做法不屑一顾，两个人都有这样的时候，这不仅仅是不爱，甚至是生厌呐。第三个结局无外乎就是彻底分开，这也不常是一种选择哈。真正让孩子受到伤害的不是你们分不分合不合，那只是一种形式，不是那个证是结婚的还是离婚，那也是一种形式。孩子感受到的是什么？是我爸爸怎么做的爸爸，妈妈怎么做的妈妈，婚姻没有解体的时候怎么做的，婚姻解体了怎么做的。如果是没有变化的，那对孩子的影响就是微乎其微的。所以你想维持现状继续改良，还是重归于好，还是彻底分开，我们思路这回就清晰了，朝哪一个方向去努力，真心换真心，伤害换伤害，你们选择哪一个，你们做主。